就分了？分了一个月左右。谁提出的分呢？一开始吵到最后的时候，他先提的分，然后我就随口说了。就在你们家就大吵？对。行吧，反正就这么分开了，分了一个月。对。也没微信联系吗？后面才微信联系。他一开始先把我拉黑了嘛？啊。从拉黑名单里面把我拉出来了。啊。我也是比较珍惜这段感情，他也是这样，然后我们就互相承认错误了。后面也是我先挽留他啊，行，因为我太生活小白，啥也不会。就他还挺厉害，什么都懂。对，做饭什么也得他来。这个复合之后呢？复合之后就是他那些毛病，我还是感觉不到他给改掉了。就是虽然两个人在一起了，但是曾经出现的问题并没有得到有效的解决，是这意思吧？是的。对。那后来怎么还又坚持了这么久呢？我跟他在一起那么久，就是我觉得他这人挺好的，对我也挺好。啊，他当时有两次说让我来廊坊。啊，因为他本身他来我家已经拜访过一次了。啊，拜访的时候他小伙子上过你家的门。对。啊，他当时是说我是浙江的。啊，那我爸想浙江的是不是离得近，就是可以处一处。嗯。后面他说他去北方，我爸也不想，哎，女儿家那么远不好照顾，对吧？你家里几个孩子啊？我家两孩子。你行几啊？我是老大。南方我知道啊，如果家里面都是闺女的话，可能家里会提出类似于入赘之类的要求。你们家有这个要求吗？有。所以我能理解为什么老父亲上门说要打断腿，就因为这个，怕你被他拐走了呗。对，而且当时我也做了一个特别错误的决定啊，因为阿姨叔叔那边也特别好，他说啊，我给你房子也租了，那我觉得叔叔阿姨对我那么好，我就说那得了，我就跟你一起过来。不是，你就这么一脚就跑到廊坊，你父母不着急吗？你父母着急啊，老给我打电话让我回去嘛。啊，然后我就也说了，我说如果你要跟我回去，你就回去。嗯，然后不回去，咱们就异地恋。啊，但当时我就是因为我在他家养的也特别好，你也明显看出来我胖了。我这看不出来，我没见过你瘦的时候。我有瘦的时候照片，你可以看一下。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多瘦啊！哦，确实哈，还好，还好。那你看我现在就胖了不少，长了20斤。对，你说胖了简单，但是减肥难呢。胖点不好吗？我喜欢胖的呀。那你上回咱俩坐车，我说你看那姑娘挺胖的，你能接受吗？那人家是孕妇啊。那你说我怀孕了，你不得抛弃我而去啊？对，这问题问得好。那不会，这个咱们是开了个玩笑啊。对。女生其实给我们描绘的是，到了廊坊之后，男方的家庭对这两个小朋友照顾的都很好，是吧？对。但是咱们讨论的是爱情，是你们俩的事儿嘛？你们俩之间怎么样？到了廊坊之后，就感觉他对我没有之前那么好，啊、他也不会观察我的表情，我生病什么的。啊。他就哎，我跟我朋友玩得嗨呢，你别管我。